哇，要线哇，这么大的金丝条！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呢是我们参加美人鱼千斤顶荒野巨物挑战赛的第7天了啊。前天呢，用我们锁掉了10多斤鱼货，换了面条、盐、油，还有什么可乐、土豆，那终于是吃上了饱饭了。昨天剩下的我们都撑了1天，是吧？对，我还吃了早点。但是一不小心，昨天又打龟了，各位大哥，今天又什么吃都没有了，而且今天你看，一起床，这个雨就下得呼啦呼啦的完了，又降温降得特别厉害，很冷啊。我感觉搞不好今天可能又要打龟呀，对不对？这咋整啊？又没吃的了，怎么办？没事，扛饿。光扛饿不行啊，我受不了啊。这个网友都说了，你是后续发力，对吧？前期饿得越狠，后面后续发力。那是各位大哥对我的抬举。好，各位大哥，我们先把身上烤暖和一点，就上钓位啊。我们今天还是来到前天上大鲤鱼这个位置啊，这是一个坎位，比较深，最近持续降温嘛，我感觉还是钓深一点可能好一点啊。一套2号通线，给它配了一个8字环，加了一套1.0的口线啊。来，杆子头，看我这里面啥情况。杆子我们今天还是用这只8米的梦包鹤的乌拉强攻2代。我们前天换了物资，主食都吃完了，但是还有油和盐。我们前天还不是剩了一点鱼票嘛，然后我们鱼腹里面也还有小鱼。待会儿下午1点了，我们让裁判过来再换点物资啊，不然今天真的啥吃的没有了。还是先守一下看看吧，万一来条大鱼嘞，是吧？那不就是又是大鱼大肉了？来了！哎，终于来了，各位大哥，这个好像不小，要线！哇，要线！哇，这么大的金丝条，线小啊！大哥不要跑了，大哥！哇，一直要线！哇，这条可以！哇，不要走了，完了，我1.0的线，不要去了，回来！这么大的金丝条，哎呀！这条线，哇，这条可以，过那个劲好大啊！我不敢和它硬拔，钩小线小，硬拔不是起口线就是脱钩。有机会我们就受线啊！来回来，我这轮子细力一点不敢锁，全是用大拇指按着细力。完了，不要跑了，那边有树啊！过来。慢慢给它牵过来，不要急，不要慌，多花点时间都可以啊。看到没有，各位大哥，这鱼，毛豆的位置的谁？哦，毛到了，各位大哥，这条鱼，毛到尾巴，难怪这么大的劲啊！哎呀，真的，但是也是个好事，说明窝里里面有鱼的啊。撑线的时候不小心给它毛到了。好了，各位大哥，我们现在还是把线组换成这个欧里钓反底线组算了啊。这个只要有漂降黑漂，基本都是10口啊，而且它是 PE 线，是吧？即使上大鱼之后，也不用担心弃线，那猛多很呐。来，完了，这是下暴雨了呀，各位大哥。这里面这个鱼啊特别滑，我感觉还是刚刚埋了那个鱼过后啊进窝了，各位大哥，这一会儿就没动作了，真的。哎，我们裁判长来了啊！这不是前天还钓了一条边鱼嘛，然后乐乐昨天也钓了一条小鱼，我们给它换点吃的，实在有点受不了了，各位大哥。行，我们先称鱼。好，称鱼吧。啊，越这个扁越好，第一位扁鱼。第一位，现在第一位。这也可以嘛？加上网3斤3.29，反正也是45吧，还有2.9啊，2斤9两是吧？对，啊，拆网4两，拆网4两，啊，拆网4两，好的啊，有2斤9两的鱼，各位。对啊，还有鱼票顶我。
鱼票2斤7两，我们上次换鱼剩下的鱼票没换完的。今天裁判物资没带过来啊，就是这个面条是8两的4斤鱼货，所以说我们今天鱼货总共加起来换了还剩了1斤5两鱼票，下次换。还有这个，我不知道这个摄影师傅吃不吃，能带过来？你要吃，你要吃是吧？吃。我看你吃完了，好不好？可以吃。我们裁判也挺关心摄影师的，但是人家拿来之后，摄影师在场就必须吃完，真的一点。我可以喝口他那个水喝，也不行。人家不缺水，山泉水多的是。山泉水4多，这实在是我都受不了了，各位大哥啊，赶紧来做点面条吃。刚刚看天气预报，未来几天天气都好，我感觉这个鱼可能要大开口了，各位大哥。这个季节水温一上来的话，鲤鱼绝对是有过狂口的。马上要到产子期了，这个鱼要大量补充食物。吃面条了，哎呀，惨了，各位大哥！今天这面条我们急于点吃啊，就煮了一半，还留了一半，明天早上吃。不能再说话了，又到了幸福时刻，各位大哥！吃着小火锅，2个人，外面下着雨，我说这是火锅，没人反驳吧？下面生着火，上面烫着面。哎呀妈呀，真香！什么？太香了。补充点盐分，好不容易有人吃。明天开始天气就好起来了，我感觉我们的好日子就来了，真的。贵这个虽然说这面条吃不饱，但是没办法了，只能扛着，先吊条命吧。等天气好了，我相信总有一天绝对会大鱼大肉的。好，我相信你。